参加这几个螺丝啊，然后这里有个螺丝啊，应急的啊，把这边三个螺丝拆掉，取下这个结构，然后拆掉这边的三个螺丝，拆掉这几个螺丝啊，关键是这个皮捏成一个八字，然后一头套这个吸排轮上，一头套最远的这个滚轮上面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向下拉啊，然后我们手拉住这个弹簧啊，张紧弹簧就把它挂上，就这个弹簧啊拉住，它就变得松一点啊。我们再装回去，你看这里有个插口啊，这里它有孔。装回去，装上刚刚拆的螺丝。这边一般七个啊，七个螺丝装完就可以了。啊，然后我们装回去，建议先插插口，装好就可以。